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影视情报局，我是你们的朋友李非凡。先来看一下 DC 方面的消息，期待已久的雷霆沙赞于本周五震撼登场，沙赞本人扎克瑞莱维也空降北京，出席了中国的首映礼，为影片站台宣传。在这段时间里啊，他不仅游玩了北京的大部分景点，还现身演唱了网红歌曲《学猫叫》，把大伙都给逗乐了。另外，日语配音的沙赞宣传片也火了一把，短片由勇士闯魔城的佛祖佐藤二郎担任配音，这次他可是拿出了看家本领，日式 rap。不得不说，佛祖的配音真的很魔性，可以说是十分的鬼畜了。另一边，导演罗素兄弟确认了《复联四》的影片时长在3个小时左右，因为关注和解读预告的人实在太多，这让《复联四》的防剧透压力变得非常大。所以呢，片方将限制预告片的信息量，并加入假预告，用来防止 MCU 的10年终结之作被剧透影响观影体验。我还记得，在《复联三》的时候，罗素兄弟就有过这样的操作，给粉丝们写了封公开信，请求看过影片的观众不要剧透。在 Box Office 杂志的访谈中，他们表示要再写封信，但这次不仅请大家不要剧透，还为了让大家不被其他声音误导，希望观众们能够远离网络。这我觉得就有点异想天开了，那现代人远离网络相当于要了他们的命呢，你说是吧？哦，很奇怪吗？反正我李某人已经把手机和电脑都扔掉了，还有1个月呢，你是不是扔得太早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上周票房榜。老师好以单周 1.3 亿票房位居第一，上映10天累计2.1亿。值得注意的是，影片上周排名第三，这次得了第一，看来千大爷还是挺受欢迎的嘛。比悲伤更悲伤的故事终于掉下首位，以单周1亿紧随其后。接下来的是小飞象7200万排名第三，根据 Box Office Mojo 的数据来看，影片上映3天全球票房 1.1亿，而同为迪士尼的真人电影灰姑娘上映3天大约 1.8亿，美女与野兽则是 4.4亿，说明啊，小飞象的成绩并不突出。排在第四的是海市蜃楼，4天票房6500万，此片导演奥利奥尔保罗曾经执导过看不见的客人，豆瓣排名第63。如果想知道海市蜃楼品质如何，可以关注之后的大众影评人环节，敬请期待哦。欢迎回来，我是李非凡。近日啊，金扫帚奖颁奖典礼在京举行，《纯洁心灵逐梦演艺圈》被评为近10年来最令人失望的华语电影。之前我们就吐槽过，王宝强的《大闹天竺》和毕志飞的《逐梦演艺圈》同时入围金扫帚奖，但当时毕导并没有领奖。没想到这次他终于亲自倒茶，并承认了影片确实有很多不足的地方。他还表示啊，以后争取从金扫帚奖走向其他以金开头的奖项，比如金熊奖、金马奖等。我看下一个怕不是金酸梅奖。也不能这么说，毕导的上进心还是值得表扬。你这么欣赏毕导，何不再看一遍他的代表作《逐梦演艺圈》呢？我能收回刚才那句话吗？印度悬疑电影《调音师》于本周三在全国公映。近日啊，片方发布了戏精版最终预告，曝光了庄稼调音师和蛇蝎主妇两名戏精互表演技的片段。因为脑洞之大，反转之多，完美体现了什么叫做人生如戏，全靠演技。此外，片子在海外的口碑爆棚。前不久啊，影片就在有印度奥斯卡奖之称的 Filmfare 上斩获了评论家最佳影片奖。值得注意的是啊，调音师中饰演恶毒主妇的塔布是 Filmfare 最佳女演员奖的得奖记录保持人。哎，作为一个演员能得这么多次奖，此生无憾了。那要看在哪里得奖了，在我们镇上我也多年蝉联最佳摄影师的称号。那我在高中的寝室里也多年蝉联过出手最阔绰奖。哥斯拉2怪兽之王发布最新版预告，哥斯拉宇宙里怪兽四天王哥斯拉、摩斯拉、拉顿三头王者基多拉纷纷亮相，怎么样，期待不起来？啥？哥斯拉还有宇宙呢？那当然，记得小时候看电影就被哥斯拉威武霸气的外形圈粉。98年他在纽约街头横行霸道，14年他掠过了唐人街的上空，16年他进化到了最强形态。如今电影也翻拍了好几版了，我都认不清哪个才是原版。有外国网友指出，如今的哥斯拉变得越来越胖了。在预告片里，哥斯拉向着天空释放绝招原子吐息，这啤酒毒物确实很腥。外国网友经过截图对比论证，发现哥斯拉已经离当年帅气的形象越来越远了，再这么胖下去恐怕有一天只能这么走路了。可能是他来好莱坞发展之后没人能打得过他，膨胀了吧。最后是一条动画界的消息，玩具总动员4曝光最新预告，北美定档于6月21日，帅气的牛仔警长胡迪、上天入地的太空战士巴斯光年，还有牧羊女、弹头先生和弹簧狗，不知有没有勾起你的童年回忆呢？从预告片看，故事将围绕新玩具叉叉展开。看到这里啊，我李某人实在是忍不住吐槽了，现在的人物设计是不是太随便了？这你就不懂了吧，在皮克斯，任何一个东西只要贴上眼睛和嘴就能当主角，比如
哎，慢着，好像混进了一个奇怪的东西，差点忘了一个最重要的消息。前几天木鱼告诉我，《权力的游戏》第七季微剧场已经在做了，马上就会发布。我已经看过先行版了，啊，这名牌，啊，这配乐，实在是太好看了，赶快去看吧。如果忘了前面的剧情，也可以去木鱼的公众号搜索观看哦。欢迎回来，我是李非凡。下面一个环节是大众影评人，在这个环节里，我们会让嘉宾分成两方，辩论一部影片到底好不好。这个环节的灵感来自于知名游戏《逆转裁判》，评审投票和嘉宾发言均不代表本节目观点，只是给大家提供一个讨论的平台而已。在上期节目中，我们围绕《波西米亚狂想曲》展开了辩论，最后大众影评人给出的分数是 8.3 分。同时，我们节目组在木鱼的微信公众号也发起了一个投票，在680名网友打分之后，《波西米亚狂想曲》最终得分是 8.2 分，可以说是非常接近的。那么问题来了，应该如何参与投票呢？还等什么？赶快打开微信扫一下吧。本期节目话题是《海市蜃楼》，这是西班牙导演奥里奥尔·保罗继《看不见的客人》之后推出的又一部悬疑片。而参与辩论的嘉宾分别是商誉后获得了“身残志坚”辩论师称号的 Aaron， 以及人称“影评小恶魔”的 Lily。大家好，我是没时间，我现在就在一块肥皂公司的会议室。Aaron 和 Lily 正准备抽取各自的立场卡，让我们看一下结果如何。Aaron 哥，你看上去气色不错嘛，之前的事情实在是抱歉了。哎呀，没关系，咱哥的想法我也不是不能理解。你这个称呼，总之打人是不对的，我已经和他说过了。你这次收到了反方，准备怎么挑电影的毛病呢？其实啊，这部电影我看了，中规中矩，优点不多，毛病也不好挑。只是啊，悬疑片中容易出逻辑 bug， 我打算再看一遍，仔细找肯定能发现里面的问题。 Lily， 是不是感觉最近看电影看得特别多呢？是啊，为了录这个节目，我和苏菲姐都办了附近电影院的会员了。对了，苏菲姐还让我问你们，会员能不能报销？啊，当然可以了，只是我哥特别交代，因为公司困难，会员附赠的那些小礼物需要上交哦。哦，这样啊，这也太抠了吧，老娘参加你这个节目连个爆米花都没有。那你这次收到了正方，你喜欢这部电影吗？打算怎么辩论呢？悬疑片嘛，其实我看的还挺多的，这部电影也不错，但要怎么夸一部悬疑片我还没想好，我可能啊会去问一下苏菲姐吧。好的，采访完毕，接下来双方将有三天准备时间，在那之后他们将在现场一较高下。好的，谢谢没时间，我们马上开始本期的话题，海市蜃楼。本期节目啊将会出现大量剧透，不想被剧透的观众可以调整至18分钟，进入一周看点环节。因为电影还在上映，我们照例简单说一下剧情。那么下面我以现场的灯光为祭品，将木鱼水星通常召唤。25年前，一个暴风雨的前夜，小男孩尼克目睹了邻居杀死妻子的经过，但在逃跑途中，他不幸被车撞死。25年后，维拉搬进了尼克曾经住过的房子。恰巧此时暴风雨再次来临，维拉阴差阳错的通过老电视和 DV 和25年前的尼克说上了话，并成功挽救了尼克的生命。但在改变历史之后，维拉的生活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丈夫和朋友都不再认识自己，女儿也消失了。为了找回女儿，维拉只能和唯一相信自己的警察一起调查事情的真相。好的，谢谢木鱼。目前这部电影在豆瓣评了7.8分，我们再来看一下大众评审员给的分数。10位大众评审员给出了7.8分，和豆瓣评分刚好一样。出示一下规则，大众评审员一共有前后两轮投票，如果后一轮大众评分高于第一轮，正方胜，反之反方胜。胜者将获得由梅老板赞助的磁带式便携 DV 一台二手，败者也将获得影片里同款电视模样的贴纸一张。好了，双方都已经有了立场了，下面开始立论环节。首先从正方 Lily 开始。海市蜃楼这部电影呢还是挺精彩的，从网上的数据来看，电影的国内票房还不错，比17年的看不见的客人要好一些，破亿啊应该问题不大。回到影片本身，结局的反转很让人出乎意料，完全没想到女主会全力一搏，以跳楼的方式来使男主改变世界。车站等人的戏啊也是非常震撼，另外悬疑的气氛营造的也不错啊，目睹邻居行凶的段落让人提心吊胆。总体来说观影体验是很好的，评审员打分也可以再高一点，不至于跌到 7.8 分吧。然后是反方 Aaron。海市蜃楼这部电影啊，并没有达到我的期待，感觉比导演的上一部作品《看不见的客人》要逊色很多啊。镜头语言乏善可陈，最关键的剧情竟然非常容易就能猜到，比如警察就是尼克这件事，稍再留意就能发现。影片中段的叙事有些拖沓，2个小时的时长显然有些多余。即使如此啊，故事里面还是有几处地方没有交代清楚，所以如果猜到了部分剧情，那观看体验不会太好。而就算没有猜到剧情啊，这部电影所讲述的老套题材也没有太多亮点。作为一部主打剧情的悬疑片，各方面都做得有失水准。我觉得评审员给分虚高了，应该再低一点。好的，双方提出了自己的看法，下面开始自由辩论环节。首先由正方 Lily 开始。影片的悬疑气氛营造得很好啊，不愧是导演奥利奥尔·保罗的强项。贯穿全片的灰暗色调，
摇晃的手持镜头，再加上适时响起的背景音乐，都保证了看电影的时候不会出戏呢。哈，我感觉还是蜃楼比起看不见的客人要差很多了。看不见的客人给人沉浸感非常强，让人能够不自觉地带入进去，这应该和导演使用非上帝视角的镜头有关，但海市蜃楼就没有这种感觉。哼，我就知道艾伦哥会拿海市蜃楼和看不见的客人比。确实呢，我也觉得看不见的客人要好一些，但是你要知道，看不见的客人在豆瓣评了8.8分，排名63，这都是海市蜃楼比不了的。不过我需要提醒你注意哦，我们今天并不是来讨论这两部作品孰优孰劣，而是讨论海市蜃楼的评分要不要比评审员给出的第一轮评分高。我觉得虽然这部电影到不了8.8分那么高，但8.2、8.3分应该是有的。哼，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这下你可不能再拿别的片子来比较了吧。好吧，那我们就只讨论海市蜃楼这部电影。说实话，电影的镜头语言挺一般的，人物对话就是正反打，剩下的无非就是固定镜头或者缓推缓拉，没什么新意。剪辑呢也是中规中矩，虽然没犯什么错，但也没什么亮点。哦，是吗？你不觉得尼克在车站从小等到大的那个镜头很惊艳吗？配合 BGM， 鸡皮疙瘩一下就起来了。而且小男孩目睹邻居分尸的那场戏也很带感啊。说到底，电影并没有用花里胡哨的镜头来炫技，而是用扎实的镜头来把故事讲清楚，这无疑降低了观影的门槛，让更多人能看懂理解故事。那也可能是导演想不出更有趣的表达方式啊。我们再来说说电影的另一个问题，影片很容易让人联想到黑洞频率或者蝴蝶效应，甚至是命运石之门，因为情节实在是太相似了，难免有过度借鉴之嫌。哎呀，凡是涉及到蝴蝶效应、时空穿梭等元素，情节其实都大同小异，关键是如何处理代入感，让关键情节合情合理，减少 bug。 穿越是影片的常规，并不是借鉴呀，你能让一部爱情片里不出现爱情元素吗？所以啊，要完全避免重复是不可能的。而且从影片的国内票房来看，上映8天已经9000万了，比前年的看不见的客人成绩还要好，说明影片品质真的可以，观众也接受这种形式。哎呀，与其说海市蜃楼影片质量好，不说是官方宣发做得好吧，至少拿导演的上一部作品作为宣传内容，能吸引更多人去看。你没发现主要的宣传语都是跟看不见的客人有关吗？切，又说看不见的客人，还真是难缠。你难道不知道我已经把这条路堵上了吗？好的，双方已经交流了部分意见，各位评审员有什么看法吗？我觉得莉莉说的有些道理啊，以我多年的摄影师经验来看，这种题材可供发挥的余地并不多。哦，你还拍过科幻片呢？那当然，我当年在镇上得奖就是靠的这样一部科幻片。哎呀，莉莉比小贱那家伙勤快多了，有时间就找我讨论，而且一点就通，毫不费力，不像小贱那哥们昨天晚上下班后讨论不说，还老是走神，提醒了好几次也没用，真不知道他脑子里在想什么呀。莉莉都是上班时找你讨论的，这也太不合适了，回去我要开个会好好严肃一下这件事。呵呵，好的，在场面失控之前，我们赶紧开始下半场的辩论。哈，不是我吹牛啊，海市蜃楼这部电影的剧情我在一开始就猜的差不多了，什么警察是尼克呀，杀人凶手另有其人什么的，而且和我一样感觉的人不在少数，说明这次电影剧本太简单太好猜了。哎呀，对于艾伦哥这种有一定阅片量的人肯定是比较好猜的啦，一般观众一下子看到这么多人物和线索肯定会困惑吧，就算剧情容易猜也并不能否认电影剧情真的非常缜密啊，类似于火柴盒、丈夫伤口等情节都在后面有呼应，感觉线索都用到了，结构非常完整。前有呼应是不假，但会不会太激烈了一点？比如火柴盒作用仅仅是证明丈夫出轨，不仅和主线关系不大，还有一种丈夫出轨强行把女主和警察配一对的感觉，其实啊是为了埋伏笔而埋伏笔，有点敷衍。我想说的另一点是，电影中间部分的叙事太拖沓了，女主啊通过周围人的反应意识到了世界线变动，如果她智商在线稍微有点行动力，比较合理的行动应该是努力寻找改变世界的方法呀，就像冈部伦太郎一样。但就算我以为他会做出什么真正举动的时候，他却一直处在问，哎，你们为什么不相信我？我女儿在哪？这些情绪状态之中，这就是观众感觉拖沓的原因。意识到他想起凶手埋藏尸体的时候啊，剧情才有了起色。其实，如果考虑到女主性格，这样做也算合理吧。她毕竟是一个普通的母亲，受到这样大的打击，反应不过来，沉浸在情绪里也不是不能接受啊。哎呀，剧情合理并不代表剧情就得这么编呢，因为电影最重要的是好看。如果因为女主犹豫不决的性格设定而让电影节奏变得磨叽，那么最应该做的是把女主性格改得果断。然后在这种新人物设定上展开更加有趣的情节，认为合理就帮电影开脱是一种很诡辩的说辞。比如我现在拍一部电影，就拍我在这坐一下午，非常合理，但它好看吗？这样说也是有道理，不过你说的要求还是太高了，做到这种程度的电影应该都在8.5分以上了。电影能把穿越元素和情感结合起来又没有什么大 bug 已经很不错了。怎么没有 bug？ 我就发现了一个非常大的 bug， 是关于记忆继承的问题。比如一开始女主主动改变了历史救了小男孩一命，女主拥有之前的记忆，小男孩则没有，这样说明啊，主动改变世界线的那个人能继承记忆，但被改变的人则不能。但在最后啊，女主自杀，长大的小男孩改变了历史。按照之前的设定啊，主动改变世界的人拥有记忆，那么应该是小男孩拥有之前的记忆，女主就应该没有啊。但实际上被改变的女主继承了之前的记忆，改变世界的男主却反而忘了一切，这实在是说不通啊。慢着，我整理一下。你是说，艾瑞你说话怎么这么快，你说的这些谁懂啊？
哦，对，这确实是个 bug。不过对一般观众而言，他们不会留意到，也不会在意吧。我们回来说一下电影的主题，我觉得那就是一个字，爱。女主找回女儿是出于母爱，宁可改变过去也是为了挽救爱人的生命。而邻居的背叛呢，则是从反面衬托了这种爱的可贵。电影传达的是一种正能量，一方面赞扬了为爱付出的人，另一方面又告诉人们，出轨、背叛、杀人作恶必定没有好下场。哦，是吗？如果主题是这个，那女主在女儿回来之前依然能够挖出尸体，又是说明什么呢？事情真相大于人物感情吗？另外，我认为女主在故事高潮时候的跳楼啊，是要表达为了得到想要的结果，需要有牺牲生命的勇气。其实啊，电影主题的问题出在了所有线索并没有集中在一个主题上。我看木鱼微就想说，看不见的客人的主题是罪恶终将受到制裁，谎言一定会被拆穿。电影的所有故事都指向这个主题啊，但还是蜃楼就不是这样了。既想说人与人的感情，又想说人需要勇气追寻真相，又想描绘男女主角的跨时空恋爱，太杂了。所以最后电影的立意也不够深刻。好的，时间差不多了，让我们进入总结陈词吧。由反方 Aaron 开始。还是蜃楼啊，这部电影拍的挺一般的，没有达到我的期待。不说和导演的上一部作品《看不见的客人》相比，就算比起一般的同类悬疑电影，还是蜃楼的剧情都太过简单，非常容易能猜到真相。一些大小 bug 也是挺影响观看体验的，尤其是记忆继承这个 bug 非常明显。另外，片中出现的伏笔虽然后面都有设计，但他们仅仅是对故事支线和人物情感线有提示作用啊，对主线剧情没什么用，有种食之无味，弃之可惜的感觉。对方觉得电影融合了很多科幻元素，非常酷，但导演只是拿他们的原故事，并没有创造什么视觉奇观和意料之外的展开，是比较可惜的。主题方面也是非常杂，降低了影片的深度。总之呢，我觉得这部电影实在没什么亮点，各位评审员的打分可以再低一点。然后是正方 Lily， 我觉得还是蜃楼是一部悬疑佳作，虽然题材可能不够新颖，但不可否认的是，悬疑加科幻的组合创作难度很大，拍好了是神片，拍不好就砸在手里了。但导演对于影片的掌控是不错的，把故事讲清楚的同时，还照顾到了观众的观看体验。技术反转，尤其是女主跳楼的情节非常惊艳。对方认为记忆继承有 bug， 但实际上观众可能留意不到。另外，影片传达出来的价值观也很正能量，出轨杀人是不对的，必将受到制裁，而女主的母爱也堪称伟大，非常让人感动。所以啊，我觉得这部电影是非常棒的。对方便由吕思拿导演的上一部作品《看不见的客人》比较，这是很不公平的，因为我们讨论的是还是蜃楼要不要高于 7.8， 而不是讨论这部片子到底能不能和《看不见的客人》的 8.8 相比。我觉得评审应该考虑给这部作品更高更合理的评分。好的，感谢二位，接下来请各位评审员在电子打分机上输入自己的分数。我们插播一段广告，马上回来。大姨大姨，你关注木鱼水星的微信公众号了吗？嘿，你大姨夫早就帮我关注了，我们全家最爱看的就是木鱼水星。好，欢迎回来，分数已经统计好了，我们来看看评审员的最终给分吧。最终得分是 7.7 分，比第一轮低了 0.1， 看来啊，双方实力非常接近，但我们仍然要恭喜反方，身材之间辩论师 Aaron 胜出，他将获得由梅老板赞助的磁带式便携 DV 一台，二手。影片小恶魔 Lily 也将获得影片里同款电视模样的贴纸一张。莉莉，你这次惜败给 Aaron 有什么感想吗？哎呀，只输了 0.1 分还能接受，某种意义上也是对我的一种肯定啦。上次和 Peter 哥辩论那才是真的惨，感觉以后还是得向苏菲姐多多请教呢。哼，等下次看老娘把你说的连妈都不认识。话是怎么说，但是我教过的人都还没赢过呢。Aaron， 没想到伤愈复出首战就胜出，还挺厉害的嘛。哈哈哈，我是那种遇强则强，遇弱则弱的类型啊。莉莉确实很强，如果对上小剑，我估计胜算就不大了。啊？那么以上就是大陆影评人的全部内容了。在情报局的最后，让我们再来看一下近期会上映的影片吧。雷霆沙赞 DCEU 在2019年的开年之作，讲述了少年比利巴特森意外获得了古老巫师的能力，化身为超级英雄沙赞的故事。影片烂番茄的新鲜度刚刚解禁，高达 93%， 不得不说这是一个很高的评价了。影片的搞笑片段层出不穷，不仅调侃了正联的其他超级英雄，还有众多的细节彩蛋埋藏在其中。话说这次 DC 的出卖套路着实让人摸不着头脑，摒弃了传统的黑暗风，转而拍起了轻松搞笑的喜剧片。这次网友都在讨论这样一个问题，温子仁的海王让 DC 喘了一口气，同样是拍摄惊悚片的桑德伯格能否延续他的好成绩呢？对于这个疑问，粉丝们还是亲自去影院验证吧。调音师改编自10年的同名法国悬疑短片，讲述了一个假装失明的钢琴调音师意外成为一起凶杀案的目击证人后所遭遇的种种出其不意的经历。故事并没有照抄原版，而是在借鉴的基础上做了更多深化，丰富了故事情节、人物设置，而且没有突然的尬舞。影片是18年 IMDB 评分最高的印度电影，如果对悬疑题材感兴趣的话，可以去影院尝试。风中有朵雨做的云，中国第六代导演娄烨的最新作品。影片以一名年轻警察的视角讲述了一宗扑朔迷离的坠楼案。此前娄烨导演一直拍文艺片，不知这次拍动作悬疑效果如何。不过金马奖最佳导演的提名一定程度上肯定了这部影片的质量，娄烨的影迷应该不会错过吧。除了以上这些，还有一部复播的影片《麦兜我和妈妈》。麦兜系列故事的第六部，由香港导演谢立文、李俊明执导，华
黄磊、吴君如、黄秋生、吕云迪等人担任配音，讲述了麦兜长大成人的过程中与妈妈发生的温馨感人故事。喜欢麦兜的朋友不妨考虑一下。好了，本期的影视情报局就到这里。如果想要看到最新的影视资讯、劲爆的影评观点和有趣的吐槽，那就请持续关注影视情报局吧。喜欢的话可以多多点赞、收藏、分享哦。我是你们的朋友李非凡，我们下期再见。